昨天11点40分左右，这个丹纳斯台风还是以中台之姿哦，是登陆到我们的嘉义布袋登陆，带来了相当大的风势跟雨势。其中在隔壁的台南也有测到16级的强阵风，导致他们也传出了不少灾情。这样子呢，位在麻豆交流道旁边有一间香铺。不敌强风的吹袭，导致整间铁皮屋都倾斜倒塌了。根据现场的民众表示呢，昨天晚上的风真的很大，上面呢大面的招牌可能是因为受不了风吹，导致房子是应声，上面的招牌直接倒下来。附近民众也说，里面还停有一辆车，屋主一度受困，经由警消单位救护脱困之后，目前人是安置在麻豆区公所。好，我们就要来看到了这个丹纳斯台风啊，是一个很特别的台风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其实它短短从4号的时候开始生成之后，非常快速的时间，1天之内就长成了一个轻台，而且呢是直扑台湾而来。直扑台湾而来之后呢，它又在我们的门口变成了一个中度台风，而且眼墙也都打开了。所以呢，在昨天也为中南部地区，尤其是在云嘉南的地方，有带来一些灾情。首先，我们来关注到，刚刚有说这个风势有创下新的纪录，最强的风势刚刚有提到，就在云林这边是吹起了17级的阵风哦，非常非常的大。所以呢，在云林这边，我们看到有一些灾情上面的发生，好，包括了有这个铁皮被吹翻，好。货车也被吹着跑，好几吨的货车被吹着跑。另外呢，还有电缆线掉落、狂炸窜烟，还好没有酿成重大的灾情或者是火灾的意外。现场最新画面，我们连线给记者吴鹏兴。好久在关心强风狂吹，云林成为了重灾区。就在前一天晚间，云林的口湖呢遭到台风横扫，民众拍下这个画面，风雨不断袭来。而今天全台最强阵风就出现在云林，17级风，虽然雨不大，但是风力相当的惊人。云林北港监视器还拍下这个路口呢，一阵强风扫过，竟然连小货车都被吹倒90度翻覆，马路上的玻璃门、招牌都被吹落，还有骑士呢逆着风差点摔车。不过呢，最可怕的画面还有这个，就是马路上铁皮乱飞。而云林水林甚至还有电缆掉落的意外，带你看一下当时的情况。你可以看到呢，当时电缆掉在田里面，噼里啪啦不断的冒烟窜火。而根据云林的宜无测站测得最强秒速57.3公尺的17级阵风。目前台风虽然已经转为轻度，但是一夜的强风骤雨也让云林灾情不断。以上最新消息，将时间交还棚内。而这个台风可以说是真的非常罕见，因为呢，它也创下了120年来第一个登陆在嘉义的台风。就在昨天的夜间11点40分，在嘉义的布袋登陆了。今天的凌晨5点减弱为轻台，6点就在桃竹的交界出海，预计下午会解除陆上台风警报。不过昨天呢，它路过，也就是登陆嘉义的布袋这边，也造成了嘉义、台南、云林都刮起了非常大的风。好，这个风力之大，我们要透过画面来告诉你。像是呢，刚刚有提到云嘉南的这个地方，在内陆的部分哦，有超过12甚至到13级的强阵风，包括你看到的这个画面，大招牌砸下来，这个是嘉义无缝南路的五金百货3C 卖场的招牌都有倾斜、掉落、坍塌的一个状况，甚至我们来看到这一些鹰架，还好下方刚好没有人，也被风吹倒了。我们详情要连线给记者陈庭宇。好，主播，丹纳斯台风1月肆虐，在台南嘉义是刮起了超过13级的阵风，甚至在台南七股还测到最大瞬间阵风是高达16级，也让台南和嘉义不少地方是有树倒、电线杆倒塌、招牌砸落、鹰架倾斜等狂风暴雨扫过后的触目惊心画面。而在嘉义的无缝南路是有一家知名平价五金百货和一旁的3C 卖场招牌也承受不住超过13级阵风的威力，是倾斜砸在路边的机车上。先来听稍早在现场民众的访问。这一内底听到嘣一下，要安怎飞咱嘛无看。哦，
啊物件就飞四界飞就对啊。即摆风吼，我看外口树啊是透安尼啦，啊落尾的风就透安尼啦。哦，啊嘛规暝拢无困。我无困，拢无困，无法度困。家己感觉安尼过？唔捌遮严重。哦，我唔捌。安尼树安尼哦。好，可以到住在附近的居民是表示，住在这里很多年，但是不曾感受过风力这么强的台风。主安的感受就是外面风是非常的强劲，可以听见非常吓人的风声。而早上在风雨间歇之后呢，出门惊见大型招牌砸漏，也是庆幸自己呢昨晚没有出门，没有遭受到损害哦。而另一头还有建案的鹰架呢，是同样承受不住巨大的风力，是直接倾倒在马路上。都可以想见，昨晚一夜的狂风暴雨是让台南和嘉义虽然今天是放台风假，但是恐怕民众是得等到下午暴风圈逐渐脱离台湾本岛之后，再来好好清理受损的家园。以上就是所掌握到的最新情形，我们先将时间镜头交还给彭丽主播。强劲的台风是吹进了云嘉南，尤其在台南这个地方是空降第3，风大，在台南这边是吹起了16级的阵风，这也是史上第3强的阵风。可以看到呢，这画面当中他们的灾情又更多了，包括了大卖场招牌折断，而且还冒出了熊熊的火光，疑似呢是电路短路。还有呢，塔吊是变身成了高空巨型的竹蜻蜓哦，被风吹的真的是摇摇摆摆的，就怕它一个不小心就掉下来砸落。以及呢，宫庙的牌楼倒下来，而且不幸的是压到了骑士，包括了有这个100年历史的南鲲生代天府的山门大牌，这个大牌楼哦，有12根是1000年快木的柱子，就这样直接被连根拔起，而且呢，整个代天府的牌楼整个直接倒在地上，而且呢，当场似乎呢也有一些水淹台南的状况，我们就要赶紧连线个记者朱显明。好，目前呢，台南北门南鲲生的代天府这里呢，因为呢整个都停电，所以抽水机停摆之下呢，现在依旧是呢水淹小腿肚。但关键是呢，这个信仰中心代天府5户沉水，是不是呢帮全台湾挡掉了一些灾厄呢？因为呢，这个全世界数1数2的原木的大门，第4层以上是有水泥建筑，但关键是呢，在1982年当时呢，由国宝大师来建造这个原木的门呢，总共是花了590万，当时590万是非常贵的哦。购入了13根的 Hinoki Samako， 就是呢块木盖成了这个呢原木的大门。现场就让它断裂了，依旧可以从这个块木的样子呢看得出，当时要买到这个1000年的古块木非常的困难，所以在1982年的时候呢就花了590万。但是这边呢竟然是整个断裂了，因为呢它的构造建筑的方式是呢这个基座，它有这个呢石珠来固定住整个的圆形的块木，但是呢，强风一吹之下呢，总共这里12根都被风给吹倒了，整个倒了下去。毕竟刚刚讲到第4层以上，包含了这上面很多地方呢都是原木构造，但最高的一层呢，它是由水泥所建筑，所以呢，一直掐风人家在这个地方呢，它的整个迎风面一吹，当时这个地方的偏偏又非常的空旷。旁边呢，瞬间16级的强阵风吹下来之后呢，真的Samako的都没掉。就算它这么粗，它的粗细到底有多么夸张呢？您看啊，这是我的手臂，1个手臂，2个手臂，它的直径呢达到了2个手臂，就是半径是1个手臂左右的。但是没想到这样整个断裂了。告诉你呢，南鲲生代天府这里呢，为什么是信仰中心呢？因为呢，当年呢，这边呢，当地的渔民呢，他是呢捡到了5个的神像之后呢，进行了参拜，发现风调雨顺，渔获非常的好之下呢，所以呢，现在南鲲生代天府呢，5府千岁，全世界有17000个分灵，加上这个庙里面呢，有一个呢10800两的熔成的金牌，现在的价值是超过6亿以上。这个地方是非常重要的信仰中心，但没想到哇，12根的这柱子呢，全部都断掉了。而且呢，整个砸坏之下，以后是不是有机会再找到这么多的块木重建这样子的原木大门呢？毕竟这是1982年，当时光成本就要590万的12根超级大块木。但是也有人说，是不是呢？5府千岁翁牙公帮全台湾挡掉了一些灾厄呢？这个众说纷纭。但是我们知道是呢，等到了积极复电之后呢，可能现场这边的积水呢才会全部退去，因为呢这个地方过去常淹水，所以都有抽水机的安排，但现在是停电状况，还淹到了小腿肚。我们希望呢未来
妙方或是呢我们的政府呢，也能够呢重建这个全世界数一数二的原木大门，因为呢它不只是信仰中心，尤其这个更是全世界数一数二的原木的大门。青台丹纳斯在撞到我们的内陆，包括了有中央山脉之后呢，离开了台湾，现在前往中国大陆浙江这边要来近海。不过呢，这当中可以感觉出来，它在海上目前的环流正在重组当中。不过呢，它现在结构上面来说，相对这个中台、青台的时候是松散了许多。好，我们的高铁、双铁交通部分也有受到丹纳斯台风的影响。来看到呢，其实高铁有游客就说，在搭乘尚未停驶的时候，风大到就好像在搭船一样。原本高铁是说中午前台中到左营段暂停营运，好，不过这个可能是已经整理完了，再加上呢，台风离开台湾的脚步还蛮快的，所以呢，在电力异常的部分，昨天有导致了3班车停驶，600多名的乘客受困。好，不过呢，今天来说时间有提前，而这个时间提前呢，会在即刻开始，就会9点钟的时候，就有高铁陆陆续续的恢复他们的班次。不过，其实今天更大早的时候，有民众到高铁的现场就发现有扑空的状况。到了现在9点钟的时候，9点到11点这段期间，陆陆续续有一些高铁的班次有恢复了。那么在中午前，应该是有办法来全线恢复营运的，是比他们预估的时间还要再往前提。不过乘客就说，昨天搭高铁的经验真的是非常可怕，而且被影响的人蛮多的。搭乘北上598次的车次列车的旅客就跟大家分享，原本说呢晚上11点59分要抵达台中，但没有想到可能是风雨很大的关系，高铁就停驶停电了，而且摇摇晃晃的。在12点30分嘉义站下车，高铁安排游览车转乘到台中的时候，他回家已经快要早上5点了。高铁公司就说，昨天晚上因为嘉义到台南路段有异物入侵，所以呢列车供电中断，随即启动了紧急应变措施。后续抢修之后，在凌晨的时候恢复了供电。而台中到新左营，我们刚刚提到了，今天原本是说中午前全部都要来暂停营运。好，不过我们刚刚收到一个最新消息，确切的时间点就是在上午的9点40分，已经全数的恢复行驶。另外，在台铁的部分呢，台北这边也有受到了这个丹纳斯台风的影响哦，包括了西部的干线，还有呢3个支线，在中午之前仍然是停驶的状况，所以你有安排暑假出游的家长、小朋友及旅客要特别注意到台铁的相关的复驶的一些时间。偷偷告诉大家，我最近发现了新法宝 Royal Face 逆时奇迹系列，它有活肤露、全效精华，还有精华霜。尤其我皮肤比较偏干，所以我非常的注重保湿。保湿做得好，肌肤自然烹润。提亮肤色更年轻，抚平皱纹超有感，而且气色变好。用心保养，每天都更美一点。美吧。